我们今天又去上次那个婆婆那儿搬孙子，顺便看一下她。马上要到了，晓得在屋头不？你婆婆在屋头嘞，她在吃饭啊，婆婆。等你搬的。啊？搬孙子啊？啊？你不？晓不？我没搬孙子啊。啊？我没搬孙子啊，我才走你这儿来嘞。我给你买你那个奶。嘿。来。你买点奶咋子啊？洗漱。还有买点你。这个哪儿要的啊？没啥子嘛，我也是单放屋头。这个我要的嘛。哇，你这好多药啊，你这吃啥子？胶囊。哦，带你们看一下这后头。哇，这个地方都已经藏起了那个。哇，这个地方都已经藏起了。啊，没得。漏雨哦。漏二十百多，都走底下进水。走底下，走这个底下进水管吗？嗯。